咳嗽痰多、咳嗽不停，一盒中成药帮到你。分享一个中成药，止咳化痰有奇效，帮助把肺中的积痰排干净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肺病科何医生。最近有很多人找到我，问我有没有什么好的方法治疗咳嗽咳痰。他们说自己或者家人生病之后，咳嗽咳痰一直都不能痊愈，特别是新冠疫情阳了之后，每天都在不停的咳声很重，会有白痰，严重的时候呢，一夜都在咳，特别影响生活。那么为什么会不停的咳嗽咳痰呢？中医认为很大程度上都与寒邪阻肺有关。当我们感受风寒时，居于身体最高位的肺首先会受到影响。在中医上讲，肺为焦脏，一旦风寒入侵，就会造成肺的宣发和肃降功能呢失常。当津液不能正常散布时，就会聚集在肺里，化湿生痰，这个时候就会引起咳嗽咳痰，也是白色的。所以遇到这个问题时我们就应该理气祛痰、润肺止咳了。今天就给大家介绍一个中成药，它叫橘红痰壳颗粒，可以宣肺止咳、化痰理气。橘红痰壳颗粒呢，组成有化橘红、白布、杏仁、茯苓、栀半夏、五味子、白钱和甘草组成。其中化橘红理气宽中燥湿化痰，半夏呢镇咳祛痰，茯苓利湿化痰，三药合用加强了祛湿化痰的效果。化痰结束了，随后呢，就派出第二梯队来止咳，白布消炎止咳，杏仁呢止咳平喘，白钱降气止咳，再加上五味子敛气固涩的作用，不仅宣降肺气，使肺的宣发肃降功能恢复正常，还收敛肺气，达到止咳的效果。最后呢，甘草调和诸药，健脾和胃，促进脾胃对药物的吸收。总之，全方多用于化痰、止咳、宣肺理气，是治疗风寒咳嗽的佳品。如果你有咳嗽痰黄，舌头伸出来一看又黄又腻，橘红化痰颗粒就不适合了。如果你不清楚自己的身体情况，一定要在医生指导下进行辩证使用，切勿盲目用药。大家知道吗？